如果男人给你画饼，你会怎么办啊？啊，那我就阴阳他。他都给你画饼了，他还怕你两句不痛不痒的阴阳吗？到时候他只会当玩笑话一笔带过，然后还是拒不投入，没有付出成本，他就不会珍惜你了。到时候等到这个男的一夜人间蒸发，你可别来找我吐啊！那怎么办呀？来，今天我讲这个案例啊，不仅能帮你避开99%的坑，还能把画饼的男人收拾得服服帖。快说快说，就这个学员怎么回事呢？就她男朋友家是那种有房有店铺的，是一个小富二代，但这个男的就是典型的那一种光收不做。之前这个女孩她送了男生一双鞋，男生承诺回送一个包包，没想到是画的一手好饼，到现在也没有兑现。就是他再有钱，但他不会给这个姐妹付出，那不还是等于零吗？姐妹呢有没有想到什么办法？于是她来找我，希望我能够帮她制止这个男人。什么事啊？就当时这个男的给姐妹发了这么一条消息：你是唯一让我心动的女生，我以后一定会对你好的。是你的话你怎么会？每天画饼，你累不累啊？太直了，你这样子会激怒他的。他要是稍微的机灵一点，他可能会倒打你一耙哦，说你污蔑他，或者说你只是图他的钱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抓住他饼里面的漏洞。你看我姐妹怎么回答？那我可以理解为之前和你在一起的女生你都没感觉咯。上一杯茶呀，直击这个男人的痛点啊！我们不仅要把他的饼扼杀在摇篮里面，我们还要让他骑虎难下。你看这个男生怎么回答？算是吧。他就是在着急站队。但这个时候可能有很多姐妹她就会掉到这个坑里面去。换我可能就掉坑里去了。说真的，我跟你讲啊，你不要相信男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你一定要学会去质疑他，你要让他来为你自证，你才能得到自己想要的结果。所以我让这个姐妹是这么说的啊：既然没感觉，为什么还要在一起？是不是太步步紧逼了呀？其实你也知道，这个男人他就是在胡说八道嘛，但你还是会心软。你这就是没有明白男人为你画饼的底层逻辑，不就是不想付出吗？远没有这么简单。我跟你说，男人给你画大饼的底层逻辑是他想低成本的拥有你，比不想付出要恶劣很多的。说白了就是他觉得我给你的承诺哪怕不兑现，你仍然愿意和我维持现在的关系，所以在他的眼里就特别的掉价，知道吗？太黑暗了，那怎么办啊？别着急，你看这个男人怎么回答？相处一段时间觉得还可以就顺其自然了。我直接让这个姐妹这么回的，还可以就在一起。你对待感情这么随便了吗？这就是他的问题了。这就是第二步，给他制造慌乱感。人越心里没底，就越容易自乱阵脚。你看这个男生回答：不，我没有。你怎么回？但他可能是你自己说的呀。你这就固定思维了。我们之前已经逼了他好几回了，说是有度嘛，所以现在我们松一点，反而是以退为进。你看我怎么让这个姐妹回答？我突然好没安全感啊！你对我不会也是顺其自然吧？你看这个男生怎么回答？哎呀，别乱想，等我休息陪你去扫街，买很多包。又在画大饼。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用之前的那种办法了，直接走第三步，给他大饼变现。这大饼怎么变？就是你要给他塑造一个你是一个懂事女孩的形象。看着啊，我和你在一起又不是为了买包，我也舍不得让你花这么多钱啊。看似很懂事，实际上是在抽他的台阶，因为男人他这方面都是有点虚荣心的。你看这个男生怎么回答？多什么？对女朋友好不是应该的吗？意料之中，反正嘛，他随便说都是口嗨。完了，那怎么又开始吃饼了呀？你才是完了，就开始交了什么妞网了，找漏洞啊！你看我这个姐妹怎么回答？难怪我姐妹的男朋友什么都不送她，原来是不够喜欢。高啊！你看这个男生怎么回答？是啊，我可是对你最好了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如果是你的话，我沦陷了呀！你沦陷不是呀？这个就直接给他提要求。看着啊，还是你好，但我真的舍不得你花那么多钱。前2天我逛街看到一个包才2K就蛮好的，刚好今天打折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这样省下的钱我们还能一起出去玩。哎呦，然后不要给他思考的机会，然后再说怎么了，宝贝，你不会是说说而已吧？就是要让他下不来台阶。你看这个男生怎么回答了？怎么会？我正在安排计划呢，等你下班我去接你。这不就安排了？后来这个姐妹跟我说，自从那件事情过去之后，这个男的再也不敢对她空手套白狼了。所以说，女人在爱情里面，你一定要有判断问题的能力和解决问题的手段，才能实现真正的情感自由，人格挺拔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要谈好恋爱还得靠你啊。没问题。